拉哆咪咪拉咪拉，上家唔得，搬家错哪？哈哈哈！我很会唱山歌。山歌唱来闹连连，曲下堂歌来结缘。甚至人家拉哆咪咪拉咪拉，按出来唱山歌。当然无按简单的啊，拉到拉哆咪就做得唱山歌哦，也好像有心法，按样唱出来客家山歌啊，才会有意思。人家的唐一书啊，赖认真先生带来个老山歌，唐听以后啊，我保证哈，噔噔噔，功力太真。高他妈长有几呐？是哟，清楚啊，最必须呐。一起跳跃，上了梁哦，给你他一嘞，一天那为传千里呐。欢喜天多，神我叫，冇用哎，隔世来喊天记呐。长春，行云是流水呐，一起好生嘞，且对呀会相应呐。样诶，唐在身上传输嘅心法，有次都是甲功力太真么？佢当然啦，莫多讲，我哋创作歌数，唱山歌本一堂。唱起山歌冇人比，沙沙喊爱阿公台。唔唱係有絲絲嘅唱老山歌啦，唔過吼無喊無彈無咪絲，冇咪絲，我明明都只有心法來唱。我老公講下，要唱山歌有個問題吼，我真有點心得呢。要唱客家山歌嘅咪絲啊，其實係有一定嘅規律，就拿最傳統嘅老山歌來解釋啦。所有嘅老山歌都係由拉哆咪三隻音吼排列組合來變化嘅，佢當中嘅哆咪做嚟唱高音，唱乜嘅音，看歌詞嘅念法。唱山歌最重要嘅啊，就係意字形腔。故說其實特殊詞啊，就有無同樣嘅唱法，根據佢嘅唱詞來做變化。就先看下兩句吼，7隻詩嘅唱詞，人家開始吼填入也旋律，好，你看哦，
咪啦咪啦咪咪啦哆，啦啦啦咪咪啦啦哆。嘿，真紧唱拉哆咪三角音呢？人家用吉他伴奏唱出来。好啊。咪啦咪啦咪咪啦哆，啦啦啦咪咪啦啦哆。用啊，迄咩游戏咧？客家老山歌的感觉诶。嘿，真紧呢，跟爱用歌词唱落去唱好。上家唔得搬家错，树南七头冲山歌。嘿，真紧呢，用拉哆咪三角音弹起来出唱老山歌诶。没，其实还能有一点其他的条件呐。一般老山歌的唱词，一记就要7十诗。7十诗哦。跟爱上看呐。老山歌唱榕树下。你咁唐的？路边一棵榕树下，是我怀念的地方。我脑会好啦。其实近比音色吼，基本嘅旋律吼，还有个唱词嘅汉字，最重要我讲嘅就係遣桑。遣桑，迄种阿客家山歌咪是嘅关键呢。遣桑爱啲，所以唱词每音嘅来唱。唔但唱迄唱词每音嘅来唱哦，因为时节吼，你要加到个喜事落去来遣桑。安樣啦，還能用下兩機吼來做啲理嘅啦吼。你看，先老一個吼，記號做落去吼。好，也開始唱啊哈。上家唔得，搬家錯那，樹南咩切頭來唱山歌那。你有咩？係咩？一遣桑加落去，係咩就當有意思？家頭前都去講，個唱嘅無限無彈無意思，即係因為無遣桑，也就很多想法。OK。遣桑，7十詩拉哆。喂，你都個頭個費腦筋啊！給我一杯忘情水。你用老山歌。给我一杯忘情水那忘你换我一生不伤悲那。好的啦，冇鬧的啦。其實發展嘅演唱嘅內容，做唔得出嚟呢樣曬用硬來啦。好啦，認真啦，好嘛？其實唔但唱老山歌啦，你唱嘅山歌字啊、平板，就用幾隻簡單嘅音，唔過比老山歌嘅節奏係哪有規律。佢殺下來吼，人就介紹一首山歌字。嗰個歌詞吼，係當有台灣美食嘅台灣族語詞哦。兩個弟啊，你喺清朝嘅文人梁啟超記來台灣嘅世界啦，佢看到報紙當中有當到台灣嘅山歌，當有感覺，佢就拿來改編，底部都有當到台灣嘅風土民情，像相思樹、韭菜花啦，根本嘢啦，人哋改編嘅歌詞，本佢含有客家山歌嘅面勢，殺下來就唱到黃鳳祖先生帶來嘅台灣族語詞。
传统山歌言辞土体，是一种老生活有同层关系的草根艺术。是由一位美学大师用米老酒来比方生活老艺术两者神奇的关系。我想唱山歌咪同样一样，因为对生活的历练老体验，每三人掌握的演唱的技巧无同样，唱出来的米有的会较浓，有的会较淡，各啥就有各啥的意思。